对呀，你妈那个时候老子玩 ADC 跟微笑 solo 都他妈能赢他，你想想，我打 AD 他妈跟微笑 solo 都把他干了，把这逼打的破防了，在那喷我，我那是无敌的，真的无敌，兄弟们，这屌你怎么在挂机？啊，但那都只是过去了，已经回不去了，那只能是我的青春。上位吧，人家被冲过场。微笑那是情商，情商个毛！我跟他父子局，好吧，我跟他群里吵架，我们父子局。他带了个点火虚弱，我带了个虚弱 TP，啊，我带了个 TP 惩戒，中单 EZ solo 把他打晕了，把他打的人都不知道怎么玩游戏了。然后他说我耍赖，带他妈 TP 惩戒，在那骂我。你们，我们打之前没说带什么技能，就大家自随意带。打完他在那说我小心技点，小能心作点，弊，把小高心学点，小生心点。打破防了。好，猪头挪一下嘛，要挡地图的呀。算了，无所谓了，现在感觉还好，以后再挡吧。哎，说的 PD 是小史丹利，我跟史丹利交手从没输过，为什么我是小史丹利？